你们好，我是小强，今天来到后山里面寻找三螃蟹啊，一来就发现这边有一只螃蟹在这里，伪装的特别好，咱们直接把它夹起来，特别漂亮的一只三螃蟹。在这里又发现了一只小黑龟，好像在这里寻找食物啊，看到没？这边还有很多脚印，在边上又发现了一只斗水龟，特别大，应该有个半斤左右。后山里面鱼货特别多，在这个流水口这里还发现了一只小金龟，这只小金龟好像在这里睡着了，直接把它抓起来，正在直播中啊。